美國總統選舉十幾分鐘之後就開始正式全國投票。新罕布什爾州的克斯維爾小鎮是全國第一個投票的地方。而在投票前夕，爭取連任的總統奧巴馬和共和黨總統候選人劉姆尼在多個搖擺州份最後衝刺。孫少勤報導。選情激烈，奧巴馬在最後一刻穿梭幾個關鍵的搖擺州份拉票，包括俄亥俄、威斯康星和艾奧瓦。而在有18张選舉人票的俄亥俄州，奧巴馬在這裡只有4%的領先優勢，他向選民發出最後的呼籲。 We've made real progress, Ohio, but the reason why we're here is because we've got more work to do. Our work is not yet done.奧巴馬還找歌星來助選，爭取帶領共和黨重新入主白宮的羅姆尼就拼最後一分力量，先後到佛羅里達、俄亥俄、弗吉尼亞和新罕布什爾等搖擺州份造勢。羅姆尼的競選陣營有信心，在賓夕法尼亞和明尼蘇達等共和黨幾十年來從來沒有贏過的州份擊敗奧巴馬。Tomorrow we begin a new tomorrow. Tomorrow we begin a better tomorrow. This nation is going to begin to change for the better tomorrow. Your work is making a difference. The people of the world are watching. The people of America are watching. 投票之前一日，路透社的最新民意调查显示，在全国支持率方面有轻微的变化，奥巴马拉开了同罗姆尼的差距，领先2%。但是另外4个传媒机构的调查就指出，奥巴马就仍然维持1%的领先优势。至于决定选战成败的摇摆州份，就争持很激烈。有传媒估计，奥巴马可以在20个州胜出，赢到249张选举人票，距离当选需要的270张仲争21票。而罗姆尼赢到的州份就可能多过奥巴马，但是选举人票就落后。边个能够入主白宫，就要视乎他们有没有能力争夺到在6个摇摆州份，包括科罗拉多、佛罗里达、俄亥俄、新罕布什尔、弗吉尼亚和威斯康星州剩低的83张选举人票。亚洲电视记者孙兆勤报道。繼續美國大選系列的報導，一直被共和黨的羅姆尼批評經濟政策的總統奧巴馬在選戰最後階段處理風災，以及有重量級人物表態支持他，在搖擺州份有些微領先的優勢。廖許君報導。美國大選很快就會有結果，在選戰的尾聲，民主黨的奧巴馬和共和黨的羅姆尼支持率不相伯仲。說回4年前，奧巴馬以希望和改變獲得很多女性和少數族裔的選民支持。有分析說，今屆選民不滿意他在經濟方面的表現，熱情減退了。但在大選之前，颶風桑達吹襲美國東岸，造成人命傷亡和嚴重的經濟損失，奧巴馬和羅姆尼立即停止競選活動。分析說，面對天然災害，沒有行政職位的羅姆尼不能夠繼續選戰批評奧巴馬，而相反，奧巴馬就以國家元首的身份到災區指揮。奧巴馬處理妥當，表現領袖應該有的氣概，有利選情。就連前共和黨人、目前是獨立人士的紐約市長彭博，亦都表態支持奧巴馬連任。奧巴馬的當選呼聲即刻提高了很多。至於羅姆尼，亦都不是沒有機會的。選民始終關注經濟和就業。羅姆尼身為企業家，處理經濟問題是強項，亦都有解決鹽湖城冬奧會財政危機的政績，經驗得到各界肯定。更加誓言當選的話會創造1200萬個職位，但是分析認為羅姆尼立場過於極端，包括堅持武力對付伊朗，說俄羅斯是美國頭號敵人，又說耶路撒冷是以色列的首都，以及說中國是匯率操縱國等，顯示他外交經驗欠奉，未能夠面面俱圓，亦都為他入主白宮帶來隱憂。亞洲電視記者廖去君報導。美國東岸上個禮拜受到颶風吹襲，可能令到選情帶嚟變數。紐約同埋新澤西州嘅災民居住地點轉移咗，投票站都要轉換，災後心情都可能影響佢哋嘅投票意欲。由何子豪講下。風暴過後一個星期，重災區紐約昆斯附近嘅一個市鎮，居民仍然趕住清理同埋重建家園，佢哋憂心日常生活必需品，例如食水同埋食物。
當局就關心佢哋能唔能夠履行公民權去投票，所以特別喺學校同埋公共設施搭建帳幕做投票站，俾住所選委要喺其他地方棲身嘅民眾投票。I'm going. That's why I'm here because we need help here. We need help. And Barack Obama all day. Wake up top of the morning and go and vote.有專門研究天災對政情影響的專家表示，選舉部門在投票前最後一刻改變投票地點，可能受到法律上的挑戰。而最壞的情況是，如果奧巴馬因為風災全國總票數少過羅姆尼，但是拿到較多的選舉人票而連任，就會出現2000年大選共和黨的喬治布殊得到較多選舉人票擊敗民主黨的戈爾，引發部分州份要重新點票的爭議。災情方面，紐約和新澤西州至今仍然有百幾萬户冇電，燃油供應依然不足。不過災民可能要面臨另一場風暴的來臨。氣象局表示，東岸對開海域有一股東北風暴形成，估計會為沿海帶來時速超過100公里的陣風，預計星期三向北移動，可能影響東岸的重建。亞洲電視記者何子浩報導。